大家好，我是西空调胡师傅。今天收了一台二手空调回来，他说也不知道是好坏，试了一下，它的外机是好的，但内机拆开之后惨不忍睹。带大家看一下，把这个外机、压缩机和外风机都试过了，都一切正常。这个是一台伊莱克斯的，还有好长时间没有用了。它这个在工地上面的，你看做了这个是啥屋啊？大家应该清楚的啊，全部给这个老鼠，喜欢的老鼠在里头做了窝。这个滚筒也要拆下来，就这么个情况。看一下拆下来之后，我们再试一下内机是否好坏啊。这个肯定是要把蒸发器和这个主板全部要分开来，彻底的给它洗个澡，清洗一下。这个主板已经拆下来的要把它刷一刷刷一刷，刷得干净。这个不能用水抽啊，这个一冲水的话，这个主板就没有用了。这个电源线有点脏，给它到时候换一根，就这么任性。胡师傅家里这个电源线多的是非常多啊。这个蒸发器呢，它这个卡子看到了，整个4个卡子，这么一拽就下来了。然后这个那边正面呢，就是有4个螺丝，左边2个，右边2个马上把蒸发器拿下来。这个蒸发器已经取下来了，你看上面全是泡沫，还有这个收皮口袋的，你看这个滚筒特别脏，里面有好多东西。它里头做了一个窝，感觉挺暖和的。这个滚筒还是不错。它这边有个螺丝就在这个地方，就那个湿热器，把这划开来，这边一个螺丝，把它取下来，这样一拿就下来了。我们检查一下它这个主流风扇，叫滚筒，我们叫滚筒看一下有没有咬碎的地方。它是怎么把这些杂物弄进去的呢？它就从这个缝里面输送进去的。看来这个老鼠非常喜欢的米老鼠从这里头可能就这个跟拇指这么大小，从这边进去的，一根一根的。看来他是一个非常辛勤的劳动者这个胡师傅马上给他彻底把它清洗一下子，用个药水消毒，再把这个慢慢的一根一根把它掏出来，还要把这些用药水给它清洗消个毒把这清洗过之后，给大家展示一下效果怎么样。我做了一个这个小钩子一个铁丝做的，然后准备把这个杂物给它勾出来，马上开始掏脏东西了慢慢的勾出来，开始估计要勾个10分钟左右马上给它起出来看慢慢的起出来，又有鸡毛，又有鸟毛、麻雀毛，啥都有。就快起出来了，戴个手套，还要戴口罩。我们戴个手套，把这个慢慢的给它起出来。这个灰尘比较大，还有点味，知道吧？哎呀，有点紧。哎呦，我的个乖乖！哎呀，好了，还有，慢慢的掏别着急，不要把这个滚筒掏坏了，因为它这个叫主流风扇呢，它这个片子比较脆，要轻一点。掏的差不多了还有一点点，咱用那个药水给它泡一下，清洗一下，消个毒就OK了。这个一切准备就是这个外壳是外壳，这个蒸发器是蒸发器这个是过滤网，这个是底壳加电机，这个是导风焰跟水槽。先给它喷上药水，然后再用清水洗一下。目前是这个状态看一下，全是泥巴巴。这个外机也给它清洗一下，给它洗把澡这个就给它拿掉了不要了。这个有这个的话清洗不太好清洗，还碍事，直接给它扔掉。这个外机和那个内机都用药水喷了一遍，等个大概15分钟反正20分钟左右吧。然后我们用清水把它冲一下，给它洗澡洗刷这个胡师傅一番折腾亮丽如新。这个地方好像是被什么压过了，大家给它钣金一下有点瘪这个地方。它这个是水槽水槽洗的也还可以蛮干净的。这个是这边本来是全部是这个泡沫的，被老鼠咬掉了，只剩下一点点，也没关系这蒸发器洗的也还可以可以看到背面也能看到，还是蛮干净的。待会给它装上去。这个二手空调非常关键，因为我们清洗过后害怕这个插头上面或者是其他部位有这个水分，我们要等会有电吹风把它吹一下。然后这头呢，我们上点这个润滑油，就是所谓的黄油，但我这个是蓝颜色的，对吧？我这是飞机上面的用的油比较高档的上油以天色已晚，我就不拍摄了这个把它装上去就 OK 了。首先我们要把这个滚筒装起来，然后再装这个蒸发器。这边有个螺丝这个就固定螺丝在座层上面有一个
然后这个滚筒它两边要对称，这个也要对称啊，两边一定要对称。装好之后，然后这样转一下子。这个空调全部组装好了，配了个这个原配的挂板。这款 EREX 好像是 TCL 生产的，这个是 TCL 的 TCL 这个挂板。这个是我重新给它包了一下，因为它原来被那个小米老鼠给它咬掉了，咬掉一点点，我重新换了一个这个保温层，然后就按这个出厂打包一样，把这个打包好，用胶带给它裹好。试个机，看看来不来试哦。试机之前，我们用胶带把它裹一下子，把离火线裹起来。这个4根线用这个胶带绝缘胶带裹起来了。我们插个电试个机。马上我们插个电试个机啊。不了，声音很好听。我们用遥控给它摇一下子，好了。这个用这个手机自带的这个遥控啊，这 TCL 我们看一下，这个是 TCL 空调的啊，看一下啊。那它就是 TCL， 它这边写的是EREX，那看一下啊，这是EREX的标记，其实它就是 TCL 的空调。风来了啊，这个是那效果不烂。为什么胡师傅要把这个包起来？就害怕有电，两个接触在一起就会打火。好了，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喜欢胡师傅的，麻烦点个关注，谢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拜拜。